这个人啊，咳嗽又加重了。他身体特别的不好，他是从去年11月份一直咳嗽到现在，就没见好过，断断续续的，中医、西医、小诊所、省城医院都去过，什么检查该检查的啊，照啊、CT 啊，什么都检查过，就是查不出个所以然来，就没事。人家可能是说感冒，或者是他阳了之后的症状，就一直咳嗽，反正什么办法都试了，就是没效果。但是也有时好时坏哈，就前段时间都稍微好一点，只是伴有一点咳嗽，没有那么严重。这2天又加重了，今天正好下雨，他们也没什么事，我非拉着他再去医院看一下，去查一下那个肺啊，是我跟老妈老爸强烈建议他带去看一下，他才去的。这种人他说好不了了，真的是，他说他好不了了，就不去。你看看你花了多少钱，吃药啊，这个那个七七八八的，是又耽误了，是不是？就不见好。应该是哪里有什么问题，我也不知道。哎，查又查不出来，真的是查不出来呀！难道这里要去大城市，北京、上海去查一下吗？我就没钱。跟他上次说让他去，我说我请几天假跟他去，他又不去。你说要是能查出个什么来嘛，还好一点，可以对症下药。查又查不出来，不知道是什么回事。但他的咳嗽真的是咳得很难受的那种咳，晚上特别是晚上睡觉哈，咳的那种，咳得想吐，他躺着的话躺不住的，要起来，真的不知道怎么办。现在还年轻，才30几岁，他老了身体更差，动不动就咳，那去哪里看呢？老了你不会抛弃我吗？会有，我现在就想抛弃你了，真的是。老了指望你了。我不嫌弃你，你儿子、你儿媳都会嫌弃你。你说谁愿意家里老是有一个常年咳嗽的人？我不会，我老了，如果病一直好不了的话，我会自行了断。了你妹！瞎说话！呸呸呸！我不会给我儿子增加负担。瞎说话！我有个68岁以上，我就感觉知足了。现在人普遍的高龄的年龄都是80几岁、80、90岁，好不好？别瞎说。但是我老了，身体一直都不好了，我这么久有什么意思？我有退休工资给你治。你这个退休工资还是给儿子给儿媳吧，我不需要。那你就让我一个人孤孤单单的。你带娃带孙子我不要。哎呀，不要想这些有的没的，以后会好。你估计你这个就是可能就是像广大网友朋友说的，就是阳了之后的一些症状。但你自己又不进嘴，衣服多穿一点，早晚温差大，不要穿多穿点。你看我今天说我们在下雨哈，棉袄又穿上了，前2天都穿2件衣服1件衣服。听到没有？爱护自己。听到了。现在带他去我们的县人民医院去检查一下，主要是检查他的尿、血、肺。这2天我们这边下雨他才会跟我去看，平常让他一个人去他是不会去的，所以说也只有等我周末的时候才能拉着他去。现在已经到医院了哈，咱们去交钱，做个检查啊。只要给看一下还交钱。肺呀、血、尿，看一下那个腰 CT，主要是这几种。这有段时间没来这个医院装修了，付钱了，走。现在来做 CT 呀、钱已经交好了。下午的时候人少一点，因为应该是做好了。现在来这边抽血啊，然后抽完血验尿。现在血抽好了啊，拿一杯这个去煎一下童子尿。童子尿。拿结果，看看有没有出来。还没出来，再等等。现在结果都出来了哈，以后我再也不来看了。省城、县城来了好多次了，好多遍了，结果都是一样，没有什么问题啊。
以后不看了，这一来，动辄上千，少则几百，不来了，反正都是一个结果。开点药哦，有病不要治哦。你就这样了啊，回家啊，以后再也不会来医院了，不会因为咳嗽、腰疼的受不了来医院，不来了，再也不会来了。这是最后一次，来一次几百或者上千。对，再也不来了。这次吃了药就好了。回家，走了。